加拿大的华人亲人们，你们好，我是来自山东的地产经纪老胡，在多伦多向您问好。今天是2022年7月19号，星期二，农历6月21。今天的主要内容有：世家堡餐馆一人被打死，卑诗省新冠住院2周增56%，安省政府与教育工会谈判，七月房价继续下跌，儿童医院急诊室被挤爆，401高速公路追尾，全加拿大各地急诊室频频关闭，安省多地热浪来袭。下面看一下具体内容。世家堡餐馆一人被打死。一名男子上周一在世家堡市中心商场旁边的一间餐厅遇袭身亡。警方将此案列为今年第37起杀人案，并正在展开调查。7月11日傍晚6点半左右，接到报警，在 Progress Avenue 的 Jack's Oyster 餐厅发生了一起袭击事件。据称，事发前几名男子发生口角，一名32岁男子遭暴力攻击受伤，伤势危及生命，被送往医院。警方逮捕了两名男子。7月13日，32岁的多伦多居民 Frank 在医院去世。警方称26岁的多伦多居民 Kyle 和26岁的多伦多居民 Jocelyn 被逮捕，并被指控以严重袭击、袭击导致人身伤害以及窒息的罪名。这些指控将升级为过失杀人罪。两名嫌犯将于8月24日出庭。卑诗省新冠住院2周增 56%。 在新一波新冠疫情的浪潮中，卑诗省过去2周内住院的人数迅速增加。卑诗省疾病控制中心的数据显示，住院检测阳性的患者从6月30日的273人上升到7月7日的369人，到7月14日增至426人，两周内住院人数增加了约 56%。 飞沙卫生局辖区住院人数一直最多，该区也是卑诗省人口最多的地区。尽管从6月30日到7月7日飞沙卫生局的新冠住院人数激增，但从7月7日到7月14日数字实际有所下降。截至6月30日，该区共有121名新冠住院患者，随后一周增至172人，上周降至157人，两周内净增长 30%。 从7月7日到7月14日，其他卫生局的住院人数都有所增加，有些地区增长较为显著。温哥华沿岸卫生局的住院总人数为第二高，截至7月14日有102人住院，这比7月7日的8月12人和6月30日的66人有所增加，或两周内增加了 55%。 温岛卫生局从6月30日的49名新冠患者住院，到7月7日的55人，然后到上周89人，两周内增长 82%。 同期内陆卫生院的住院人数几乎翻了一番，从6月30日的25人增加到7月7日的36人，再到7月14日的49人，增长 96%。 然而增幅最大的却是人口最少的北部卫生局辖区，当地住院病人虽然最少，但总数从三周前的7人增至7月7日的18人和上周的26人，两周内几乎翻了两番，到达该区自4月以来的最高住院人数。安省政府与教育工会谈判。安省政府与加拿大公务雇员工会于18日早上展开新一轮谈判，因为安省教育工作者的雇佣合同将于秋季开始到期。代表安省大约 5.5 万名教育工作者的工会表示，谈判如期在18日早上展开，现有雇佣合约将于8月31日到期。工会的安省教育局谈判小组表示，希望透过谈判可以达成一致协议，为学生提供更多支持，并可确保员工的工资不再受到侵蚀。工会于7月7日发出了声明，引用助理教育厅长的一份备忘录，指安省政府正考虑将集体合约的年限延至4年，而非目前的3年。备忘录中指出，4年合约可给予学生更有稳定的学习环境，且要求谈判代表就2年、4年或5年的合约的选项提出意见。过去多年，安省与教育工作者工会的关系甚差，且一度引致教师举行罢工及按章工作。七月房价继续下跌，统计数据显示，七月份上半月市场依旧呈下滑趋势，与二月高峰期相比较，成交量与平均价均下跌，其中独立屋跌幅超过 30% 的市镇就有5个，包括 Ken、 Stowell、 Oshawa、 Brock 和 Whitby， 其中 Ken 的跌幅超过了 40%。 从整体数据上看，7月份上半月独立屋跌最狠，比2月最高价下跌 24.2%， 平均掉价37万，而公寓跌幅最小，比2月份最高价下跌 7.7%。 即便与6月上半月独立屋价格相比，短短一个月内又平均跌掉10万元，而公寓价格
与六月上半月相比没有什么变化。大多数人的地区房屋挂牌数量持续增加，七月上半月挂牌数量达21032套，比二月增加近25%。房屋在市场的平均天数为20天，比二月份增加150%。华人聚集的万锦市独立屋均价七月上半月为168万，比上个月下跌5万。万锦市独立屋均价在今年一月达到峰值216万，二月下跌到209万，至今5个半月已累计下跌48万。密西沙加七月上半月为148万，比二月峰值的191万下跌，至今年5个半月已累计下跌43万。劣质文山七月上半月为206万，至今5个半月已累计下跌10万。奥克维尔则是唯一上涨的城市，七月上半月均价为241万，比今年二月上涨了1.26%。儿童医院急诊室被挤爆，蒙特利尔儿童医院表示，因为最近几天急诊室挤满了大量患病和重病的儿童，他们正在拒绝一些病人入院，护士们也不得不纷纷缩短休假时间返回岗位。相比往年，今年的情况则十分异常。医院表示，往年七月中旬绝对没有过这种情况，而今年好像所有年龄段的儿童都生病了，并且他们同时涌来急诊室。医院正在给那些孩子情况并不紧急的家长提供一些替代方案，比如先回家去咨询他们的家庭医生，或拨打魁省政府的健康热线，然后去无需预约的诊所看病。医院专业服务副主任巴恩斯博士介绍说，各类夏季传染病，比如肠道传染疾病以及新冠病毒引发的慢性病发作，是导致现阶段就医人数激增的主要原因之一。此外，不少儿童来急诊室时，包括他们不是新冠，但经过测试，大部分儿童最终都是阳性结果，他们需要被特别处置，因此候诊时间被迫延长。根据公共部门周日公布的数据显示，蒙特利尔儿童医院急诊室的入住率为192%。巴恩斯博士表示，面对这种情况，我们必须保证我们的能力。由于急诊室已经达到危机水平，因此我提醒公众，如果你的孩子没有严重的健康状况，即便你来到儿童医院急诊室也将无法就诊，因为我们会把所有的注意力都集中在危重病人的身上。我们的护士、我们的专业人员和我们在儿童医院的所有员工都已经在尽他们的最大努力。有些人提前结束了休假，有些人周末都不休息，就是为了回来照顾这些孩子。但即便如此，我们还是跟不上目前病患数量增长所需的工作量，这也不是能在短时间内解决的问题。巴恩斯承认，作为魁省医疗保健系统的一员，蒙特利尔儿童医院也存在劳动力短缺问题，医护人员们一直对蒙特利尔儿童医院急诊室的工作量感到担忧。401高速公路追尾，安省 OPP 表示，周二凌晨4点许，在密西沙加靠近 Dixie Road 的401高速公路上，一辆 SUV 和卡车相撞，一名女乘客当场死亡，车内一名男司机被紧急送往医院，情况危急。警方说，这辆 SUV 撞上了卡车拖车的后部，从403高速公路到401高速公路东行快车道的坡道已关闭，警方预计上午的大部分时间里会保持关闭状态。全加拿大各地急诊频频关闭，全国各地今夏频频出现急诊室因需求增加而被迫关闭的情况。一线医生表示，加拿大的医疗系统不是正在崩溃，而是已经崩溃，在情况变得更糟糕之前，政府需要采取更多措施。从温哥华岛到纽芬兰岛与拉布拉多省，全国各地医院急诊室不得不暂时关闭的情况已屡见不鲜。亚省自6月初以来，急诊和门诊护理设施已经发生19次中断，一些急诊室关闭发生在较小的乡村医院，例如卑诗省的格尔姆肯医生纪念医院今年已经关闭了20次。问题不仅是在乡村地区，在刚刚过去的星期日，满地可的儿童医院人满为患，暂时被迫将病人拒之门外。在卑诗省，4间内陆医院在周末宣布需临时转院，官方对需要紧急护理人士的建议是先拨打911，然后转往下一个距离最近的急诊室。加拿大医学协会主席指出，导致这些关闭情况的原因很复杂，但目前最大的问题之一是加拿大各地的医护人员短缺，尤其是护理人员。通常情况下，夏天是医院较不繁忙的季节，但目前急诊室病人数量大幅增加，出现了通常冬季才有的情况，这非常不同寻常。最不寻常的是全国各地的急诊室关闭，现
现在所看到的影响确实是前所未有且独一无二的，过去几年都未曾发生过。安徽省各地热浪来袭，安徽省大部分地区现正处于高温警报之中，有专家表示这只是开始，今年夏天比往年更热。加拿大环境部周一下午发布热浪警告，预测周二和周三两天多伦多将迎来湿热天气，周二白天最高气温将达到32摄氏度，体感会有40度，同时周二下午有40%的几率会出现雷暴雨天气，周三的最高气温预计也有31摄氏度，有60%的几率遭遇雷暴。环境部警告，湿热天气会导致空气质量恶化，居民需要警惕炎热天气对健康带来的影响，如肿胀、红疹、抽筋、中暑、昏厥和热衰竭等。环境部提醒民众应尽可能地到凉快的地方躲避高温，例如树荫区域、游泳池或有空调的公共大楼，切勿让人或宠物留在停着的汽车内。汇率和天气预报，7月19日的汇率是100加元，大概兑换 520.3 元人民币。明天7月20号的天气预报，渥太华23度到32度，雨转多云，多伦多22度到29度，少云，温哥华16度到26度，晴，魁北克20度到28度，少云，卡尔加里13度到26度，晴。以上就是这次的主要内容，多谢您的支持，衷心希望您能订阅此频道，再见。